涛声依旧不停息，您的一份捐助可能温暖无数颗冰冷的心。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7月24号，这两天有关真假习近平的消息呢就告一个段落，在网上各自坚持自己的观点啊，就是说假的习近平还是假的。那随着消息的出现呢，把张幼霞政变什么就基本全都出来。那我个人只是这么看，我们有期节目跟大家分享过，如果习近平真出事的话，张幼霞肯定是在风口浪尖上，张幼霞肯定会跟蔡奇跟王晓红对立，这是一个就没有任何办法的事情。因为如果习近平出事的话，蔡奇跟王晓红视张幼霞为劲敌，就是他们同样惧怕张幼霞有动作，而习近平对军中的这种态度会促成这样的矛盾的冲突，这是肯定的。但是我没有很确凿的消息来讲这个故事，但是在对军中的故事的本身呢，习近平的做法的本身完整的摧毁了武力解放台湾的可能，这是习近平整肃军队当中所带来的故事。其实也没有什么，这就是命运了。他的性格跟他的猜疑多疑，以及他谁都不相信的，就这个人的特点，就成为了中共国的命运，也成为了中华民国的命运。就是这个人的特点的本身就是天意，就是天造。所以这是一个相辅相成的背景故事。如果习近平个人出问题了，其实在台湾的所谓的红也好，白也好，七色也好，如何替共产党玩命是个很蠢的东西，是个非常愚蠢的做法啊！因为他在靠山美，他不是在为自己做什么，他是在为共产党做什么。那在这个背景之下，曹兴诚啊投资了一个影片电视连续剧10集，叫零日攻击啊，投了2.3亿台币可能是，那拍这个影片，这个影片请了一个日本人叫高一什么什么，然后呢，港星杜文泽，应该是杜文泽哈，他出演。那因为他是在2019年香港出事之后，成功的躲到了台湾的香港影星。那他讲挺逗，他说来台湾4年了，还买不起房子。当然，可能以他的身份来讲。他买的房子跟普通老百姓买的房子不太一样，我觉得有些笑话。但是他出演这样的影片来描述中共军队进攻台湾7天，他就这么讲，7天，在7天里台湾所经历的整个方方面面的这个可能的，在民间社会，在金融崩溃，在市场，在这就是他全方位的这么一幅电视连续剧。电视连续剧10集，他会讲得很细，会有很多的对话，那来讲述台湾上上下下在假设了在中共的进攻之下会出现什么样的一个背景啊，会出现什么人性上的这种变更，人性上的考验，那这种对国家的理念，中华民国的理念，以及台湾民族的理念，都有着一种相应的陈述。全篇多长不清楚，但他昨天拿出了一个17分钟的一个导片，一个预告片，17分钟放在 YouTube 上，所以那放我们本来想引用，但人家那是电影，那个我们用不了，我就跟大家讲这么件故事。而曹新成呢是坚决反共啊，他甚至有点这种给我感觉，就是他是有钱人，科技大佬。但是如果这么花钱的话，他必须要挣钱才行，对不对？所以他就做出了巨大投资，那来支持他以坚决反共，就是他就像他余生就是为了反共。他曾经捐款给过中华民国政府来支持他的就武装的力量。所以这是一个民间社会当中所反映出来，就是民营企业家以他自己的可能号召整个台湾人，中华民国国民来抗争中共的威胁。所以是一个很正面
很接地气，很令人感触的一个场面。那这里面台湾今天的状况呢，已经变得跟之前台湾大选时的状况完全不同。台湾大选时呢，是决定台湾的，自身决定台湾命运的问题。那结果出来之后，特别是在5月20号赖清德正式这个就职之后，我们看到台湾新闻就立刻就下去了，出现的是中美新闻，对不对？那特别是在美国跟中国之间的这种相互，中共之间的相互关系，而在这个美，在这个习近平，三中全会出现状况、中风的传闻之后，而美国就出现了，紧接着美国出现了拜登退选，那这就出现了这种以中共国为中心，为背后真正的中心，而美国政坛出现了巨大的震动。因为在拜登退选之前，川普选了他的这个副手万斯，万斯是坚决反共的。万斯就像我们通常知道的2025 Project 那里面所讲述的一样，要请美国之国力啊，集中美国之国力退出乌克兰战场，退出对乌克兰的支持，然后完全对待中共。在这个背景之下，乌克兰已经就是今天川普挨过一枪之后，他的胜选的几率极高。在这个背景之下，乌克兰总统已经拿出新的和平协议了。我看新的和平协议，因为这个仗要这样的话，就是美国人会撤棒，所以他们在做这个准备。而这个乌克兰的外交部长呢，去现在就到北京，所有的概念不太一样。乌克兰的外交部长到北京，很显然是想借助北京接触普京，在我眼睛里看，所以整个市局就改了。在市局改了的背景之下呢，中共就完全突出出来。那中共突出出来，川普突出出来，就是川普对中共的态度就成为了另外的一个故事。在网上有另外一篇内容呢，这是来自于法广的一篇内容，而他法广这篇内容，他实际是采访另外一个人，叫蔡盛坤。蔡盛坤呢是今天在，他说旅美的，我印象他在加拿大，他是一个比较有名的，在国内当时就比较有名的一个新闻人，是个老人。那他从应该是退休了吧？那出来之后，他加入了反共的行列，就是揭露真相的行列。在揭露真相的行列，因为他完全是一辈子记者，所以很能写，很能说，很能写。那法广大概就采访了他，做了一份内容，电视片。在这种采访当中，就讨论川普，很关心川普跟这个对待台湾的态度。那关心川普对待台湾态度，原因就是川普曾经做过一次表态，他说台湾呢得付钱，我要保护台湾，美国要保护台湾，台湾得付钱。台湾呢，你不能把这个美国呢当成保险公司，当成保险公司，他说你不能这么干。然后呢，这个川普又说呢，说习近平老大的本事了，用高压的手段统治了14亿中国人。他说这个实在是，这本事太大，他太厉害，太聪明。但是同时他又谴责这个，他又说呢，这个台湾太厉害，把这个芯片全都弄过去了。他说台湾把美国的生意给抢了。他就发表这么一番言论啊，说句实在话。那这番言论呢，让台湾也好，中共国人也好，很多人都比较迷惑，就是这个川普到底在干嘛。但是他的副总统又以最大的可能说去表示，就像去表示对中共的反共的态度。那对中共反共态度，另外一个人就是蓬佩奥。蓬佩奥在共和党的这个大会上发言，他可能是最后一个发言，他也明确表示共产党是未来美国的最大敌人。所以就出现了一个很大的差距，就是川普在压台湾，而去赞许习近平个人，
啊，大家知道这个中间的氛围。那让人们很多人都很迷惑，比如说今天的新闻工作者就觉得比较迷惑，拜登到就是拜登啊，这个习近平，对不起，川普到底在干嘛？到底什么样态度？这是很大的一个迷惑的东西。那我个人看过之后呢，凭借我们能够理解的故事呢，我觉得这里面有一些中间的内涵在里头。一个，你要知道，川普一切为美国，他不会为中共国。这是川普的一切中心是让美国再伟大，他并不会为人类再伟大，也不会任何其美国之外的任何国家民族伟大，他只让美国伟大。所以这个大家要理解这个概念。那他所做出的一切，在民调中能够抬高的一切，也是这个宗旨。所以这样的话，在为美国让美国再伟大的背景之下，他会不择手段。所以对待习近平的态度，对待中共国的态度，对待台湾的态度，他是不择手段当中的不同的手段。为什么对待，这是我个人的观点啊，为什么这么对待习近平？所有这些独裁者都是极端的自卑者。那极端的自卑者如果获得未来美国总统的个人的赞许，他就有点摸不着脉了。这个他你今天让习近平判断说川普到底是什么样，他判断不出来，但他贼怕川普。马斯克就说那么一句话，马斯克说，当川普这样的人挨了一枪，就挨了一枪之后趴在地下等站起来，他还跟那些保镖说，特勤局说，你等会儿 fight， 他还把脑袋伸出来还去 fight。 说这个年代这么个富翁这么不怕死，他自己讲啊，他说就整治习近平，整治普京，整治金正恩这样的滚刀肉，就得让这样的硬汉。这是马斯克前天明确表示的，这个东西这就不好弄了，对不对？所以他去夸奖普京，夸奖金正恩，夸奖习近平，连他们被夸奖的人自己都搞不清楚到底是真的是假的。相反，在外头民主社会的一些媒体，人们因为这是一个开放的社会，这不是一个独裁的社会，大家会说，我才这不是川普也崇拜独裁者吗？他会这么讲。但是川普很清楚，共产党是共产党，个人是个人，对不对？这是一个故事。那至于说这个中华民国的态度，说台湾把生意全抢走，100%生意全抢走了，这个东西呢，就是他在压迫台湾给钱，他美国的债务太高了，35万亿随时会崩盘的，他要向所有国家都要钱解决国内的债务问题，他在国内要减税，他在外头要狂拿，所以就是这样的。那本来道理蛮简单的，就是那你有本事，那英特尔都是你美国的，你造不出来你活该吗？对不对？这是一个，你有什么抱怨的？什么叫你是保险公司啊？所以他的意思呢，他真正的意思就是要解决国内的债务问题，解决不了，没有人相信能解决。所以大家要搞清楚，就是他问台湾要钱跟赞赏习近平这是两回事儿，你别给跨在一块儿。所以在这一篇报道当中的故事呢，就是说怕和自己一样不按牌理出牌，所以中共最怕川普当选，那是没错的。他解不开川普的这个扣，那川普的扣呢，他真正的含义在这儿。那他敢说开了，对不对？我夸奖你习近平，你能怎么着吧？你今天敢不敢打台湾？那我说了，什么台湾现在把美国人的生意都给抢走了，那你今天打台湾，你就是在要美国的命，难道不可以这么解释吗？所以
其实这东西就在这儿。川普、习近平为什么惧怕川普在这里？那而习近平自己呢，把自己给干掉了。所以这就是在今天很极其乱象的背景之下，在川普身上，人们看到了很多矛盾故事的背景之下出现的真实的一面，出现非常真实的一面。感谢朋友们。